走，你蒙到眼睛走，我蒙到眼睛走，眼睛走。梦想世界正随着经历不断的坍塌，你感悟不到是因为虚假和真实一直在穿插。我不想参加皮小肉不小的 party， 宁愿回到自己家里盖着被子发霉。走到今天也处了些臭，读了些书，赔了些原本不想赔的小脸，也见过好多人哭，头发变秃，一直咬到嘴皮，说过人还不想输，但却要负担为零。我是高意外的存在，在这个行当独立的门牌，游走于意识雷后是在你想象外，我就是他躺在地上唱戏刷一样也有人爱。少跟他们交流，他们根本不配给圈子火上浇油，欲望在隐隐作祟，双重人格特质保证老子来去自由。我不关心你尊重哪个，我只关心我的斧头。你梦想的画面我早就经历，我的听众有你骂到儿和你的亲切，你为懒惰找个理由，一天喊只有哈仗，真正的战神才不管遇到傻子都不得慌。我蒙到眼睛走，要蒙到眼睛走， Keep on the go。